的颁奖啊，更特别的是他曾经是我们校园之舞的模特儿，然后呢是校园之舞的美少女，刚才用高中的水手服被很多人看见，那是外形出众。给李培毅同学送来一件我们北商的 T 恤、哦、代表说学校对他的重视，希望说他未来在北商有很好的发展。那我已经交代我们的系主任跟老师对李同学要好好的培育、哦、因为现在财务金融金融科技是现在未来的一个很重要的领域跟趋势，所以李同学选择财务金融系未来一定有很好的发展。